是旁鸭，体长46到58公分，是中型大小的雁鸭，大小与绿头鸭相似，但嘴较细。雄鸟呈整体灰色，翅膀上有一小块白斑，头比绿头鸭更大更蓬松。雌鸟与绿头鸭相似，注意嘴较细，有白色一斑和沿着嘴边缘的橙色线。于水面或将头没入水中采食水生植物，在台湾为不普遍的冬候鸟，分布繁殖于西伯利亚南部、日本北海道、中国、欧洲中部、北美洲西部及太平洋中的莱恩群岛。